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视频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咱们这个滚筒洗衣机这个大桶。当咱们这个洗衣机出现脱水时，噪音特别大，一般就是这个轴承坏掉了。大家都知道，这个轴承有的好拆，有的不好拆，比如这个就特别难拆。这个小轴承，你看我已经拆下来了，这个大轴承始终是拆不掉。这是这个大轴承的内圈，你看已经掉了，外圈是不好拆的。即使我们喷上这种SD40也是无济于事。那么有没有更好的方法把这个大轴承拆下来呢？接下来我给大家分享一下我常用的方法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一面。你看，也就是这个大轴承的这个外圈还长在这里，全已经生锈了。那么我们如何快速的把它拆下来呢？其实方法也是非常的简单。我们从家里边找一个这样的注射器，咱们提取一些柴油就可以了。打开咱们这个柴油机的这个油箱盖，把这个网子拿掉，我们用这个注射器吸一些，你看这一些基本上就够了。我们把它倒在这个轴承上边，把这个缝里边打上一些，这样我们焖一会儿就把它砸下来。砸之前呢，我们用这个小电磨给它把这个轴承外边给它拉开。好，刚才花了点时间呢，把这个轴承的外套，你看这里拉了一个盒，这里拉了一个盒，这里拉了一个盒，基本上是拉透了。接下来我们把这几块看能不能砸掉，如果能砸掉的话，咱们这个轴承就能轻松的把它卸掉。好，刚才敲了阵子，你看已经敲掉2块了，有一些动了。只要这个轴承外套一有松动，那么这个就很快就能把它砸下来。接下来我们把它倒过来，再砸一会儿。这时候我们找一个这样的套管，这样容易卡住。这样这个套管再砸这里就坏掉了。3个套筒，这里已经变形了，基本上还能用。接下来我们再换一个套筒。好，已经下来了。你看，这个外圈下来了。主要是这个外圈，咱们在拆卸的时候十分的不好拆。不知道大家用什么方法把这个轴承全部给它拆下来？你像这个轴承这个里圈只要不掉，看到没有？这个里圈它要是不散的话，也就是说这个内圈和外圈中间有珠子不散的话，一般是最好拆的。你看这个套在大轴上掉了，这个成这样了，所以它就不好拆，十分的费劲。
接下来我们换轴承就方便多了。不知道大家拆卸这个轴承用什么方法？这个方法呀，虽然有一些费劲儿，但是呢，也能把这个轴承拆下来。好了，视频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